有网友说工具不落地啊，我把我以前的工作台给搬回来了。还有网友问我的工具是什么，那T1和蓝点。我的扭力扳手呢也是蓝点。压床，那要是玩底盘的话，这个是必不可少。发动机的翻转架，翻新发动机必须要有这个东西啊。这怎么墙头上还有一个偷看的？这个就厉害了啊！有了这个玩老车，那真的是轻松啊！你们说我这机修小院还缺点什么？